位美心美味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牛村长。最近村里人是特别喜欢玩滑梯，看得我是差点窒息。柱子，看见滑梯你是难以自拔，非要趴在上面滑，要不是你脑袋瓜子比较硬，一定给你摔出病。胜利，看你滑滑梯非常有序，蹲蹲蹲蹲蹲，哎，走你。狗剩，滑个滑梯你有点浪，直接把我家的狗往水里撞。要不是我家狗自己会水上漂，我今天非得掏出我40米的大砍刀。翠花，体重180，你今天直接把村里的滑梯给压塌，赶紧减减肥吧。哎呀，说给儿子新买的滑梯质量过硬，这咣里咣当差点把他晃出病。二妮儿，你家的滑梯是不是在搞笑？滑下去他直接通下水道，还说这样的玩法非常新鲜，我看他比较适合阴间。富贵，你家的滑梯作用大，不仅能娱乐还能美容美发。老大，新交的女朋友有点狠，在滑梯上面来回滚，这行为属实过于奇葩，你抓紧时间给她领回家。好了，要想生活不累，关注解忧大队，我老婆玩滑梯高兴的不能自已，非要给我行这么大的礼。点赞扫位。